一组 Angelababy 和亲弟弟一起拍摄 MV 的照片曝光，小鲜肉弟弟外貌清秀，被赞是男版 Baby。 据小编了解， Baby 的弟弟名叫杨帆，英文名 Kevin， 比 Baby 小七岁。 Kevin 一向不出现于公众面前，与姐姐的性格相差很大。此次拍摄是第一次主题曲都要微笑好吗剧场版 MV， 该主题曲由 Angelababy 演唱，周董作曲，除自己亲自创作和参演以外，还以游戏机作为诱饵搞定亲弟弟出演，这也是 Baby 弟弟 Kevin 首次曝光。 MV 中 Kevin 取代赵又廷位置饰演少年版龚宁，与 Angelababy 浪漫弹琴，真是不折不扣的姐弟恋。网友也纷纷留言与 Angelababy 好像，颜值爆表呢。优酷全娱乐整理报道。最强评委争锋，最强项目挑战，最强女神阵容，2015年1月2日开年巨献，江苏卫视最强大脑，每周五晚优酷独播。